走农村山路的六大技巧，十年老司机都容易中招，特别是一些新手朋友，开车上路本身车感都不好，可能稍不注意，我们的左前脚或者是右前脚怎么刮蹭的都不知道。那么今天的话，石林就现场带大家跑一段这样的农村山路，而且还是一个长上坡的路段，现场给大家讲解几点驾驶技巧，对于新手朋友来说都建议点赞收藏，对你日后开车上路肯定有帮助。首先第一点，在进入这样的弯道之前啊，怎么去通过盲区弯道，这一点非常重要，我们一定要提前鸣笛来提醒我们弯道对向的车辆。同时来大家看一下，那里是不是有一个凸凸镜，那个凸凸镜我们这样看着过去的话，很多朋友不知道看，我们在这个位置就可以看到对向啊车道有没有车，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清楚的知道啊对面有没有车，我们就可以这样转弯过来了。第二一点啊，在我们在转弯的时候千万不要用单手去搓方向盘，对于新手来说，如果你单手搓方向盘的话，搓搓个怪是很容易脱手的，我们在转弯的时候一定要啊右手推左手接啊，如果不够再推，我们再接，我们一定要做到慢打慢回，少打少回啊，这一点的话我们在转弯的过程当中它才不容易掉下沟啊，一旦我们转弯转急了，打方向盘打快了的话，稍不注意我们的左前脚或者是右前脚怎么掉下沟的都不知道，那也是比较尴尬的，对不对？第三一点就是如何去判断我们啊左右车身的一个位置，这一点的话在我之前的视频当中都有给大家讲解过的啊。对于判断我们右边车身的一个位置，也就是方向盘的啊三点钟方向这样延伸出去，看到没有，这里我用粉笔做有一个记号的，我们也可以拿别的当参照物摆放到这个位置，这就是我们右边车身的一个位置啊。对于测试这个参考点的话，大家可以找一个没有人的停车场去测试一下，可能你的那个右边车身的位置在这个位置或者在这个位置啊，大家可以测试一下，然后就做一个标记出来。对于判断我们左边车身的一个位置的话，也就是我们方向盘的九点钟方向这个位置啊，这里看到没有，也同样的我用粉笔把这里做有一个记号的，也就是我们左边车身的一个位置啊。对于这个 A 柱夹角的话，这里啊也就是我们整个左边车五十公分之距离，对于判断右边车身的障碍物的距离的话，看到没有，这里我也做一个标记的，如果说你在这里看得到雨刮器的节点，你就看雨刮器的节点啊，那么这也就是左右车身的一个位置。来，看到没有，现在我们走在这样的农村山路啊，曲线比较多，那么我们就可以用这边这个点和这个点去扫着那个马路边边走。你比如说首先我们来看我们这个右边，也就是说当我们在扫这个马路边边走的时候，只要这个点跟这个点啊，只要那个马路边边在这两个点的中间，哎，看到没有，我们这样转弯的时候扫着那个马路边边走，那肯定都是没有问题的，肯定我们整个右边车身那都是非常的安全的，对不对？你比如我们现在是左转弯，肯定要扫这边啊，因为我们这个右车的脚啊，小心刮到旁边的障碍物。你们前面这里啊，我们要左右转弯了，那么我们就看这边啊，这个 A 柱夹角和这个点啊，也就是说这两个点扫着那个马路边边走，只要那个马路边边的障碍物，只要在这两个点的中间，肯定都是安全的，对不对啊？所以只要大家根据这两个点来判断我们左右车身的位置的话，对于我们开这样的窄路啊，或者是曲线行驶啊，那都是非常安全的啊。第四一点啊，这一点的话就非常的重要了。对于我们上这样的啊长上坡，如果说遇到陡坡的状态的话，对于自动挡的车型，我们就一定要用好 M 档或者是 L 档。你比如前面这里有一个啊急转弯，还是一个上长陡坡，我们就可以提前把这个档位提前切换到 M 档，在切换的过程当中不用踩刹车，我们直接切换过来，哎，此时的话我们这个车子的动力就明显增强了很多，那么我们在转这样的急弯的时候，还是上长陡坡的时候，那就轻松很多。第六一点，对于新手朋友来开车，那也是非常重要的，如果遇到前方有车了啊，没有把握的情况下，你就可以停在原地等待对方的车辆过，这样的话你总比你强行去过把你的车开下沟强吧，对不对？你停在原地等对方车辆过的话，这样的对你开车就会避免很多不必要的这个麻烦。